是世界上一切生物赖以生存的源泉，生命因水而璀璨，水孕育万物生长，有了水才有了生机盎然的大千世界。在人体内部细胞中，70%以上都是水分子，水是决定人体健康的三大要素之首，水是生命之源，更是健康之本。老子《道德经》有云：“水利万物而不争。”李时珍在《本草纲目》中有专门叙述水部，水为万化之源，土为万物之母，饮食是人生的命脉，而人的饮食均源于水土。好水是百药之王，坏水是万病之源。美国著名科学家巴特曼提出，水是最好的药。水是地球上最有灵性的物质，那么什么样的水被称之为好水？能让人体细胞快速吸收，加快新陈代谢，增加细胞活力的水，我们称之为好水。那么如何生产出好水？在20世纪80年代，美国科学家发现了一种与人体细胞振动频率一致的光线，太赫兹波。它是光能量的一种，频率在0.1赫兹到10赫兹之间，可以与人体细胞产生共振，从而激活细胞，恢复受损细胞和自由基，排除人体毒素，被科学家称为生命之波。在2004年，美国政府将太赫兹科技评为改变未来世界的十大技术之一，而日本于2005年更是将太赫兹技术列为国家支柱十大重点战略目标之首。我国政府在2005年11月专门召开了香山科技会议，邀请国内多位在太赫兹研究领域有影响的人士，专门制定我国太赫兹技术的发展规划。深圳新青春，深圳大健康赫兹功能应用研究所率先将现代太赫兹科技技术运用于健康水的应用，研发出太赫兹健康水泥、太赫兹模组，利用水对太赫兹波电磁辐射具有很强吸收性的这一特点，通过集中的能量场引起水分子之间的谐振与共振，使水分子间氢氧角度加大，从而达到水分子从团状变成直列排列状效果，把水的粘度降低了622倍，能够瞬间让细胞吸收，神经血液粘稠，水易于被身体吸收，清理血管里的垃圾毒素和杂质，促进新陈代谢。科技创造奇迹，科技创造美好生活。深圳新青春人秉承着公司水不湿的核心文化，进行着爱润每一人福泽千万家的价值理念，把太赫兹健康水泥送进千家万户，让更多的家庭喝上太赫兹健康水。新青春太赫兹健康水泥，喝好水好健康。OK。Hello，Hello， 大家晚上好啊！等一下，等一下啊！Hello， 大家晚上好。OK， 我们就正式进入这个直播的开始哈。现在已经有70多位了啊，还有剩下20几位，我们就已经满这一个100人了。那我首先先把大家的声音都关掉啊，相信大家应该都听到我的声音，对不对？啊，希望在线的各位的话呢，你们不要打开你们的那个 speaker 了，好不好？啊。如果是说你们有事情要讲话有提问的话呢，我们再打开我们的 speaker 好不好，不然会引起大家啊，引起大家的这个噪音都听不到，听到很清楚。 OK， 好，那我们将进入这个开始哈。我相信在线的朋友的话呢，各位晚上好啊，相信大家吃饱了对不对？所以的话呢，我想大家配合一下啊，如果大家呢是已经是我们的会员的伙伴们的话呢，我们就写一号啊，就写一号。
那我想知道一下，今天在线的话呢，有没有新的朋友啊？完全呢是还不了解我们这一个 device， 也没有拥有，还没有拥有我们这个 device 的话呢，啊，你们就打二号好不好？打二号啊，我们配合一下好不好？这个虽定的话呢，请问一下，我已经 mute 你了，你不要再开好不好？不然的话呢，等一下我会把你请出去啊，真的是不好意思啊，因为引起大家。啊，会引起就是大家的这一个听不起很清楚这个课程，好不好？啊，那今天也有新的朋友啊，老的朋友也是比较多哈。好的，那我们就进入开始哦。相信有一些新的朋友，可能有一些还不了解我们的这一个 device 到底是什么东西哈，到底是什么东西 ？OK， 好，等一下哈。好，那我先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个 device 啊，这个 device 啊，这个是一个很神奇的 device 哦。刚才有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一个 video， 就关于到那个新加坡的明星阿辉啊，啊，他刚才在烫衣服的时候呢，是拿着什么？拿着烫斗嘛，对不对？啊，这个有没有有点像烫斗嘛，对不对？很多马来西亚跟新加坡的朋友的话呢，就觉得说，哎，这个好像烫斗啊，但是对，有点像烫斗哈。但是我们讲的话呢，这是一个飞碟来的哈，一个飞碟会带到我们飞到很远很远，很高很高。OK， 那是这个烫斗很神奇啊，不单单的话呢，是可以帮助我们全家人的身体的健康、青春还有美丽，同时间的话呢，会帮我们带到一个财富啊，一个财富。所以我跟很多朋友说，如果你真的用心好好的去了解我们这个平台、这一个模式、这个产品啊，你将会是今天开始失眠啊，今天开始失眠，它会真的这个烫斗会烫干我们的现在的钞票。我相信大家都很清楚啊，尤其我们今年的这一个疫情都越来越严重啊，越来越严重啊，所以的话呢，很多人的生意啊，包括一些收入啊，都是很大的影响，对不对啊？但是呢，在我们这一个平台的伙伴们啊，我们的会员们的话呢，都不受影响啊，还能业绩一天的一天的比一天的增长啊，一天比一天的增长啊，所以你们一定要好好在线的话呢，不管是在线也好，线下也好的话呢，都要好好的了解啊，我们这一个平台这一个模式跟这个制度。好，那这一个仪器的话呢，是它是用什么样的来制作呢？它是用一个科技，就是高科技，叫泰赫兹啊，英文叫 Terahertz， T-E-R-A-H-E-R-T-Z。大家都可以上网去查询一下，都没问题的。OK， 那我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一个 video， 这一个所谓的泰赫兹水的话呢，它的科技到底能够改变什么东西？好，那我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一个 video。我们周围的一切事物都离不开电磁波，甚至我们人类本身也会散发不同的电磁波。你肯定听人说过类似的话，咱俩磁场不合。马来西亚人常吸收电脑辐射等等，这里面提到的磁场和辐射就是电磁波产生的。但你可能并不知道的是，电磁波其实有很多种，除了大家比较熟悉的红外线、X 射线、伽马射线以外，还有一个近几年在国际上越来越被重视的电磁波，它就是泰赫兹，也被誉为改变世界的十大技术之一。刚才小片中啊提到这个泰赫兹技术是改变未来的十大科技之一，那我相信这个评价是非常高的。那么为什么会给泰赫兹技术一个这么高的评价呢？泰赫兹又是什么？朱教授，您能给我们解释一下吗？首先呢，泰赫兹呢是一种电磁波，它是位于微波和红外波之间的这样一个电磁波段，被誉为是人类电磁波谱学上最后的处女地。为什么会给它这么高的评价？主要是基于它的三个特性。第一个呢，它能和我们一般的有机物，比如说碳、氢、氧、氮组成的 DNA 发生了大分子集团的共振，这个共振的频率呢，正好落在泰赫兹波段。换而言之呢，用泰赫兹能很轻易的检测出这些有机物的大分子集团，知道有机物是什么东西。第二个呢，它的穿透力呢非常好，能穿透包括我身上的西装啊等等这些衣物。第三个呢，它对人体没有伤害。所以基于这三个优点呢，人们可以把它想象成很多很多应用，所以呢，认为它是改变世界未来的十大技术。那么朱教授，它和我们经常提到的这个红外线、紫外线、微波有什么样的区别呢？紫外，
它是有穿透性，但它对身体的伤害很大，比如说烧在皮肤上容易致癌，所以它被认为是杀菌的一种很好的手段。再比如说微波，它呢穿透性太好了，但成像精度呢又不够，而且呢不能和大分子集团发生共振，所以呢它被认为是通讯的一个很好的手段。所以呢钛合金呢它在生物、安防、军事等领域呢有着其他波段不可比拟的一些优势。好，那这位教授呢已经有提到啊，钛合资的话呢，这个科技的话呢是会改变人类的十大技术之一哦，相信大家应该都有听过了，对不对？哦，相信在群里面都应该有收到这一个 video 啊，所以这个 video 的话你们大家都可以发到各个的群里面或者给朋友知道啊，什么是钛合资。所以我们讲说呢，钛合资可以改变人类十大技术的话呢，未来所有的产品包括吃的、穿的、用上的东西的话呢，都会以钛合资技术来导入所以现在已经开始，我们从去年开始在马来西亚分享我们这做这市场的时候呢，已经跟很多朋友也分享过了，我说呢未来肯定会有很多很多的产品都是以钛合资的技术来做的啊，但是现在已经开始有很多包括鞋子啦、项链啦、手链、手环啦，有很多很多的这些产品已经是钛合资了，但是是否是真的假的我们就不批评了哈，因为能够在市场上的话肯定是它有它的效果，对不对？但是呢我们跟很多人讲啊，除了这个水我们可以帮助到别人，为什么说这个呢是可以共享的啊，所以今天不管你是穿的是钛合资的鞋子啊、衣服啦、或者是裤子、内裤啊、内衣的话呢，或者是手镯、手链的话呢，请问大家一下，你的产品、你用得上的产品的话呢，或包括你吃的保健品，是否可以共享吗？什么叫共享？可以分享给别人吗？可以 share 给人家吗？可以帮助别人吗？可以送得起吗？是送不起的，对不对？但是我们有了这个 device 的话呢，我们就不一样。为什么？因为我们可以制造很多很多的水，我们可以送给别人用，可以共享给别人用，分享给别人用啊，这个就是我们的优势。如果你看中这个商机的话呢，你就知道当这个水的话呢可以送给很多很多人用的时候呢，那肯定会有什么，会有很多的回头客会跟你来订购我们这个钛合资水衣。OK， 那这个钛合资水衣的话呢它是怎么样操作啊，首先的话呢我们只需要 power bank 啊，就是 power bank 充电宝就可以操作了，对不对？好，那这个 power bank 的话呢你只需要插上，你看到有个灯，对不对啊，那只是那个是磁铁 magnet 的， OK， 那只需要轻轻的按一下， OK， 你会看到啊，在线的朋友你们看到吗？有在闪吗？对不对？它在闪的时候呢，它闪大概是三分钟左右啊，闪三分钟左右的话呢它就会停止， OK， 当它停止，这个叫停止，停止的时候呢，不懂你们有没有听到声音呢？滴滴滴， OK， 那就很好了， OK， 那我们先给大家看一下我们怎么操作哦。那我们今天的话呢，我们这个公司的话呢，它是一个整套的这个钛合资水壶，包括这个水壶啊，那个这水壶的话呢， OK，这个水壶的话呢，记得大家水一定不要装满哦，一定不要装满哦。OK， 一定要装七分满。你看我们拿 sticker 放着哈、哦、，OK。所以我们要跟很多人讲，这一个 device 的话呢，它是不能进水，也不能碰到水哈、哦，也不能摔倒的，就像我们的 handphone 一模一样的啊、哦、，handphone 一模一样的。OK， 所以这一个不是水机哦，我一定要千交代万交代哈、哦，这一个不是水机。不好意思哈，有人就没有关声音哈，把门关掉先，不好意思。好，所以我们跟很多人讲，这个不是水机哈，一定要记住哈，这个水仪叫 device， 英文呢叫 device 哦。如果很多人不懂的话呢，我们叫它 machine 就好了啊 ，machine 就很多人就会比较懂得。OK， 但是这个的话呢是不能进水，不能碰水，也不能摔倒，就像我们的 handphone 一模一样的。OK， 所以你们在操作的时候呢，在操作的时候呢，一定哈，不要碰到水哈。那我首先要给大家看一下哈，我现在已经装了这一壶水 ，OK， 然后呢我就这样子放而已。好，那我就用什么？用 Power Bank 按一下 ，OK， 那就三分钟而已就搞定了 ，OK。所以三分钟过的话呢，这一壶水的话呢就有什么不一样？很完全的不一样，很神奇的效果出来了。那我们会慢慢给大家知道一下啊，是什么样的神奇的效果 ，OK。
请大家配合一下好不好？你们的 speaker 可不可以把它关掉啊？关静音 mute 一下好不好？啊，你会引起大家啊都听课的时候呢都听到不是很清楚。OK， 谢谢配合啊。好，那今天来讲解一下我们这一个太和之水哈。那我们也是刚刚进来马来西亚市场，又在有人。怎么大家进来的时候呢不会配合呢？如果是说你们要开 speaker， 你们来讲也可以的，我们欢迎你来讲啊，我们都很大家都很高兴。OK， 好，那我们这大太和之水的话呢，我们是刚刚进入马来西亚市场啊。那我们的马来西亚的公司呢是在哪里呢？就在吉隆坡，坐落在吉隆坡西藏西里耿邦干哦。那我们公司也是注册的 THJAC， 就是太和之健康产业有限公司哈。THJAC 的话呢，就是英文字母的 short form Terra Hersh， OK， Sendemra Hat 啊，这是我们里面的环境。我再说一下啊，在线的朋友啊，因为呢很多人在进来哈，如果你们不配合把声音关掉的话呢，我就把你们请出去，真的是不好意思哈，让新的朋友，让有心的想要了解的朋友进来好不好 ？OK， 如果再听到有声音的话呢，我就把你们就请出去了好不好？谢谢配合啊。OK， 那我们的公司呢，这坐落在吉隆坡。好，这是里面的环境啊，我欢迎大家有到吉隆坡的话呢，都可以到我们的公司去参观一下啊，去带朋友去了解一下。OK， 那我们讲说水是人类的生命的泉源呐、啊、，OK， 源泉。那我们大家都知道，没有水，一切生命都将停止，大家认不认可？所以你们大家看一下这张图的话呢，包括血液、肾脏、五脏六腑都需要水，大量的水。对不对？但是呢，以往的话呢，我们的朋友去跟我们介绍的时候呢，就讲说，哎，你身体缺营养，缺 A、B、C、D、E 到 Z 的营养。但是我相信的话呢，很少会有朋友跟你说起说你的身体是缺水，为什么？因为细胞缺水。当细胞缺水的时候呢，细胞就会故障。但细胞故障的时候呢，就没有办法输送水分、养分、营养到我们的五脏六腑。五脏六腑就是我们的器官，大家认可吗？就我们所谓的 engine。就像我们的车的 engine， 如果这一辆车的话呢，它拥有了汽油 ，OK， 但是呢，它没有水，请问一下，开得动吗？这一辆车，这一部车完全是开不动的，对不对？但是呢，以往的话呢，很多人就每一天吃了很多的保健品，但是呢，他忘记了，却忘记了喝很多很多的水，所以我们的身体跟车又不一样，车呢需要汽油很多，车需要汽油很多。但是水需要一点点而已，但是我们人体呢是需要大部分的水啊，一部分的营养就已经足够了，对不对？所以今天我们敢跟很多人讲，我们这一个太和之所做出来的水啊，是你细胞能够吸收的水。但是呢，以往你现在家里喝上的水，不管你是装的是哪一个品牌，哪一个 brand 的水机，我们敢说是你喝而已，但是你的细胞不能喝上。为什么我这么说呢？你会发现到我们每一年比一年的老，一年比一年的老，但是呢，我们的皱纹呢，一年比一年多，大家认不认可？在线的朋友，对不对？但是呢，今天呢，你如果你使用了我们这一个太和之 device 的话呢，所做出来的水的话呢，你每一个月、每一天喝的时候呢，你会每一个月比一个月的更年轻。每一个月比一个月更年轻啊！为什么这么说？因为它是细胞吸收了过后，它有一个功能叫什么？叫自我修复啊，自我修复。OK， 好，那这是第一，这是喝水。但是喝水的话呢，可能要需要时间，会让你更年轻啊！我相信在线的朋友，你们也想更年轻，大家认可吗？对不对？好，第二的话呢，怎么证明是我们是细胞能够喝上的水？只要你们先拍照。然后呢，再喷上你的脸啊，你的脸部，包括你的手，包括你的手哈、啊，或者是身体都没问题。OK， 那你喷的时候呢，你会感觉到你的脸啊，尤其是那些啊有年纪的这些啊大哥啊男人的话呢，你会看到他的眼袋、鱼尾纹、法令纹、皱纹的话呢，会马上看到很明显的改善，马上看到的。
OK， 所以我们跟很多人讲，你如果还没有喝上我们的太和之水的时候呢，希望你先把你的手机自己自拍，拍这一个 before 的照片，然后呢，在喷的时候或者是在喝的时候呢，喝了一段时间，喷了一段时间，其实喷的话呢是最快的啦，大概是五次，大概是十次，半个小时一个小时里面，你就会看到很明显的效果了，很明显的效果，所以大家都可以尝试去试一下用哦。所以我们讲说太和之水的话呢，做出来的水就是你身上的细胞能够喝上的啊，你的细胞能够喝上的。OK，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那这里有一段话，药补不如蛇补，药补不如食补，食补不如水补，好水呢是百药之王，好水呢是长寿之源。 OK， 那另外有一句话叫换水如换血，换水如换血。 OK， 好，那美国医学博士巴特曼也说到，水呢是最好的药啊，水是最好的药。那这里有一本书，所以大家都可以去书局去找一下这一本书啊。那另外的话呢，我们中国古代的药圣李时珍有提到，《本草纲目》呢，把水列为是第一的，把水列为是第一的。那这里的营养博士呢也有推荐的，健康一定要是从喝水开始啊，健康一定要是从喝水开始哈。OK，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什么是太和之波。刚才已经有看到我们的这一个教授有讲到了，就是什么是太和之波，这里我就不多说了。那最重要是太和值的话呢，它的参数哦，因为市场上的话呢也是有类似我们这样的一个产品啊。OK， 但是呢他们只是赫兹而已，都不是太和值。所以的话呢，很多人问我们赫兹跟太和值有什么分别，有什么差别。那这里有一个参数就给大家看一下，一个太和值等于是一万个亿，就是十二个零的赫兹。OK， 那评论的话呢，2004年美国政府将太和值呢科技评为改变未来十大技术之一。OK， 日本也将啊这个列为是国家资助的十大重点的战略目标之首啊。2005年将中国将太和值列为是国家资助的十大重点的战略目标之一，举全国之力的深度研发。OK， 那我们特征是什么？可以和人体有机物的话呢，大分子团产生共振，并能轻易检测出有机的大分子团。那第二的话呢，就是穿透力特别好。那等一下我会上一个 link， 就会做一个 lemon 的 demo 啊，给大家看一下到底这一个穿透力有多强啊，有多强啊。OK， 好，那第三的话呢，是对人体没有伤害，这个是才是最重要的。OK 啊，所以这个大家也是最关心的这个话题。OK， 那我们来看一下太和之健康水的话呢，它的特征特点在哪里呢？啊，第一的话呢，它的直链型啊，它是改变了直链型。什么叫改变直链型？我们大家知道水呢，就像这一个图片，水分子团，它是很抱团的一个方式。所以我们发现到我们喝水的时候呢，很难喝，很粗很硬啊。所以我们喝了太多的话呢，会胀肚子，会水肿的方式，对不对？但是呢，通过我们这一个 device 的话呢，做出来的水的话呢，它就会变成直链型，重新排列过，重新排列过。那打一个比方，像比如说我们家里的门大概是三尺左右啊，三尺左右。OK， 好，那三尺左右的话呢，比如说我们大家是十个人、二十个人或者是一百个人，那我们要走出门的话呢，如果我们抱在一起，像一个球这么大的一个团状的话呢，那我们是怎么走出门呢？是肯定是走不出门。所以我们讲说呢，细胞就像我们一个门这样子。OK， 那我们呢，大家呢就是一个水分子团，很抱团的一个方式，很大的一个方式。所以我们的细胞呢是永远呢吸收不了水分的。所以你会发现到我们的细胞慢慢的故障，我们的水分就会越来越流失太多了。OK， 但是通过了太和之健康水的话呢，它就会变成重新排列，变成直链型，就把我们这几十个人的话呢重新排列，是排队的，慢慢的走出门啊，这个叫喝剂。OK， 好，那第二的话呢，我们大家看一下第一年度哈，第一年度我会发现到我们喝太和之水的时候呢，比普通的水不一样在哪里呢？它会比较甘甜啊，有些人会喝到甘甜的味道啊，这一个好。第二的话呢，它很顺口，很柔，很滑，很容易喝啊，那也不会胀肚子。
啊，这一个是你们大家都可以试一下的。那另外一个低粘度的话呢，就是说我们比如说我们这个水罐，我们两天三天的话呢，如果是不把它洗掉，里面的水不把它洗的话呢，会发现那里面是不是黏黏的，对不对啊？但是呢，如果你用太儿子水三天还是五天的时候呢，你会发现到里面这个粘度的话呢，它就已经降低了哈，不会那么粘了。OK， 那第三的话呢是抗辐射。我相信的话呢，很多女生的话呢，出到外面去晒太阳的时候呢，啊，她一定会涂防晒哈。我会跟大家讲，如果是说真的是你经常涂防晒的话呢，建议你可以现在开始使用我们这个太阳之水了啊，它真的是抗辐射很强啊，大家都可以试一下。OK。那第四的话呢就是杀菌哈，杀菌啊，尤其现在很多人有皮肤病的问题，那包括就是那些牛皮癣啊、红斑狼疮啊，啊都有这个问题的话呢，啊用了这个水的话呢，喷啊、洗啊或者是蒸的话呢，啊它都会对它很大很大的帮助啊。大家如果有这些朋友的话，都可以帮助他们一下，送水给他们使用一下先啊。那另外的话呢，还有另一个是妇科问题啊，现在有很多女人都有女人的病的问题啊，类似的像普通的叫白带啊，那白带的话怎么用呢？就把这个水，把这个太子水煮温了过后呢，去蒸，就是泡下身啊，就对你的白带特别好，很快就解决你的白带的这些问题了啊。或者的话呢，去 pharmacy 药房的话去买那个balm的啊，射的啊，就把太和之水的话呢射在下身的话呢，都很大的帮助啊。这个是一个美容师跟我讲的，他说喷了一天过后完全好了他的白带。 OK， 那第五的话呢就抗氧化啊，抗氧化的话呢就比较普通一点了，很多产品很多水都是有抗氧化，那这里我就不多说了。 OK， 那记住大家知道一下，我们不是过滤器，我们也不是水机，所以一定要记住。所以跟朋友分享的时候，或打电话或者是发信息微信 WhatsApp 的时候呢，一定要提起我们不是水机，我们是 water device、啊、英文讲 machine 也可以。 OK， 水仪啊，水的仪器啊，水的仪器。所以你不要去讲到水机，因为大家基本上家里都有装水机，你再跟他提起水机，他肯定是没有兴趣想要了解，深入了解。 OK， 所以有很多人已经错过了他的很大很大的团队，因为他打电话就跟很多人讲是水机水机，对方没有兴趣。但是另外一组人的话呢，去跟那一个朋友分享的时候呢，他就会跟那个朋友去发展了。为什么呢？因为那个朋友跟他讲是 device， 然后就给他看见证，给他看资料啊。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不要讲水机哈、哦。真的，我们也是不是水机啊，我们也跟水机也是没有冲突。如果是说你有认识这些做水机的代理啦、批发啦、销售的话呢，你都可以跟他谈合作，跟他谈合作。因为我们家里一定要装水机，要把水机所做出来的干净的水才处理三分钟。OK， 所以呢我们是不添加也不接触啊，不添加也不接触。所以如果是说你们大家知道有在线下的话呢，你会肯定会有朋友会分享给你，所以你今天才会进来我们的 Zoom 嘛，对不对？所以你应该基本上都会看到我们在做水给你的时候呢，是完全是没有动到你的水，也不添加也不接触的。所以我们叫细胞饮用水啊，细胞饮用水。OK， 好。那我们的专利的话呢，有几个专利呢，就是我们的这个抓子的专利哈，这个抓的专利啊，这是我们的专利。那第二的话呢，我们的专利就是把什么呢，把它变成直链型啊，把它变成直链型，这个也是我们的专利哈啊，这个是很重要的。 OK， 因为能够让细胞喝的水，外面也有说它也是细胞喝的水，健康水啊，好水啊，很多很多种的水啦，对不对？但是是否真的是有这么明显，有这么快的效果吗？那我们就不知道。但是我们敢说我们的这个太和之水的话呢，是最快最强的效果了，能够让很多人改善他们的这些问题。 OK， 还有一些认证哈。 OK， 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最强的这些见证哈，到底有多强哈。那我们大家看一下啊，这位男生的话呢， before他的头发呢都是秃头的啊，都是掉光了很多了，对不对啊？然后呢他也很多很多的白头发，大家都可以看一下，很多很多的白头发。 OK， 然后呢使用了一个半月后的话呢，头发开始黑了，然后呢也开始长密了一点点了。 OK， 过了三个月过后长得更密更黑了。 OK， 所以的话呢，在线的朋友，如果你身边有这些朋友的话呢，是秃头的，一直掉头发的
啊，或者是白发的话呢，你都可以跟他分享，然后呢先开始送水给他用啊，用了一段时间他肯定会找你的。 OK 啊，所以很多人当时的话呢，我们跟很多朋友分享的时候呢也是比较辛苦啦，因为我们的见证越来越少，当时没有那么多的见证，因为我们才刚刚进入马来西亚市场啊，但是现在已经进入马来西亚市场已经一年了，刚刚好一年。 OK， 但是市场还是很大很大很大。 OK， 所以这一个见证的话呢就是我本人的见证哦，我本人的见证，所以你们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的头发，可能看的不是很清楚啦，对不对？那如果是说有机会在线下的时候呢啊，我有讲课或者是你们有见到我的话呢，我都可以很欢迎的给你看我的头发，真的头发越来越黑，越来越多了。 OK， 这是我的见证，所以我也是因为我这个见证我才开始经营这一个事业这个事业。为什么？因为如果是说有些朋友的认识我的朋友都知道我是从来不会接触过产品，不会卖产品，不想做产品的这一个人来的。因为我这15年从来不做产品，也不会做产品，我一直以来都是在做投资的啊，金融投资的哦，从来不想做产品，不喜欢做产品的，就是因为我的头发，我就感觉到这一个产品真的是很特别很神奇，所以我就慢慢的去了解了过后呢，感觉到哎，好像有很多的高血压啦、糖尿病啦、洗肾的啦、心脏病的啦、中风的啦，还有包括一些癌症的这些患者的话呢都用的很好的改善，所以我呢就开始慢慢的去了解完过后就开始去跟朋友分享。当时呢我是没有想要去经营任何的事业，没有想到在这一个行业这一个平台里面去赚任何的钱，我只是抱着一个心态想要帮助人的心态而已，所以说哎，这个好的东西啊，尽量去分享给身边的这些朋友，有需要的朋友而已啊。没有想到我在开始送水的时候呢就看到有很多我身边的朋友改善了有很多很多的方面的时候呢，我的心啊才开始动了起来，说哎，我这个东西很好，那倒不如的话呢我就全心全意的话呢在这个平台投入去发展。那没有想到发展到今天为止的话呢，我真的是很高兴啊，然后我也是很惊讶，没有想到这个平台真的是能够让到我现在的话呢财富真的是有一点点的自由了，坦白讲了哈，也是人生的第一桶金。 OK， 然后呢很轻松的，然后呢最重要是可以帮到很多很多人。那当时呢我们开始做的时候呢都比较辛苦，为什么呢？因为呢没有人相信我啊，他说这个产品来自中国的 OK， 然后呢见证都来自中国的，很多人都对中国有一个看法啊，一个意见，所以当时我们做的时候比较辛苦啊，更何况我们当时没有开公司啊，产品也没有 OK， 然后呢见证也没有，所以只靠我们的人际关系去慢慢的去送水，送到很多的见证出来了。OK， 那我们现在给大家看一下，都是基本上都是什么？都是马来西亚的见证比较多，外国的见证比较多啊。那这个是关丹呢，也是我们的一个啊会员的 ，OK 的老公，他的头发六七十岁的，在三个月短短的三个月的话呢，他也开始长头发了啊，开始长头发了。OK， 三个月而已啊，那你看一下，这个是三个月的时间也是长头发了啊，这个柴师傅也是一样啊，怡宝的。OK， 这个是印尼的。啊，也是用了66天就开始长头发了啊，这个是美国 Vivian Kim， OK， 他用了三个半月过后他的头发也开始长黑了啊。然后这个是 Gulim 的啊，这个是 Gulim 用了三个星期，这个是美国的，也是一样，白发也是开始慢慢变黑头发啊。所以我们先从头发开始 OK。 好，那我们再看一下脸部的时候，有很多女生的话呢脸部都有一些雀斑啊、老人斑啊、黑斑啊，所以这个是印尼婆啊，她是在怡保的印尼婆的话呢 OK 啊，她使用了多久？她使用了60天而已，她就改善了她的这些脸上的斑的问题的 OK 啊。那另外一个就是印尼的也是一样，用了两个星期后你会看到她整个脸都完全是年轻的啊，又美白了 OK。好，这个是中国的，来自中国的雀斑的问题啊，你看一下啊，这是我去年在中国深圳跟他合影的照片 OK 啊。所以大家很简单，就是把这个水一直喷一直喷，喷在你的脸上
OK， 所以就可以改善您脸上的这些皱纹、鱼纹、法令纹、眼袋这些问题了。还有包括这一个使用了十天而已，你看一下，年轻的很多啊。那这个是 Zoho 的一个大姐啊，你看她的颈项的皱纹啊，用了四个月后已经是改善的很好。OK， 那我们看一下有一些痔疮的啊，这个啊不是痔疮，这个是痘痘的哈，青春痘的 pimples 啊，也是改善了很多啊，有很多的见证啊。其实我们太多的见证，只是没办法给大家看更多更多的见证啊。如果你是进到我们的微信群或者 WhatsApp 群的话呢，你就会看到更多的见证了。OK， 但是 PowerPoint 里面的话，我们只能放一些比较重要的见证给大家看一下。那这个是来自印尼的，也是用了三个星期后的话，你看从这一个脸改善到这一个脸，又越来越年轻又漂亮去了。这是泰国的，也是一样啊，这是暗淡的脸 ，OK， 用了年轻又漂亮去了 ，OK， 那我们来看一下重点的哈，那这个是70多岁的啊大哥啊，一个 uncle，OK，、okay, 啊，你看他的眼袋 ，OK， 啊，跟他的鱼纹，哦，我这是我亲自跟他喷的啊，我只是跟他喷半边脸而已哈，喷了6次，六次呢是用了30分钟的时间而已。六次30分钟的时间的话呢，就变成从这一个样子变成这个样子，大家看一下，啊，鱼尾纹就浅了一点点了。你看，30分钟也半个小时而已，就有这样的效果了。OK， 啊，另外的话呢，你看一下，这个是鱼尾纹跟皱纹呢，也是一样 ，Alostar 的啊，也是在一个小时内，也是喷几次过后，完全也是改善了。OK， 这个是颈项的皱纹，也是半个小时而已就改善了。OK。啊，那这个是关旦的，来自巴亨啊，啊彭亨啊，关旦的这个查理哈，啊，这是我拍下来的 video 啊，给大家看一下。大家晚上好，啊，我是查理，今年呢我是64岁了，我是去年头啊就接触到这个爱喝水水泥，那我就买了一台来用。到现在已经一个多月了，啊，以前我这边都有那个黑斑了，啊，现在我的脸都流量比较化了，啊，年轻了很多了，用的多。好，他用了六个星期后的话呢，他脸上的这些雀斑的话呢，都已经改善了50%了。那这位来自槟城的这个蔡大哥啊，他的黑斑、皱纹跟油腻的话呢，也是用了一个月后就完全改善了。OK， 啊，这个呢有到槟城都可以介绍给大家看一下啊，都跟他合影。OK， 那我们来看一下啊，包括这一个新加坡的一个 baby 的话呢，他湿疹的哈 ，OK， 过敏的湿疹啊，用了2天，那怎么用呢？怎么改善它呢？很简单，就是煮温的水给他冲凉，给他洗澡，给他泡奶，给他喝。OK， 啊，2天后就改善了。那这个是印尼的这个皮肤病的问题，使用了46天就已经改善了，啊，这是牛皮癣的见证 ，OK， 也很多了，我们太多了，啊，这个呢是阿罗萨的，啊，阿罗萨我们的顾客，他还没有使用我们这一个水的时候呢，已经花了200,000马币，就是20万的马币 ，OK， 看医生，啊，那这个呢是我的朋友叫 CK 大哥，啊，他就送水给他2天，他就改善了。这个是2天，这个是花了200,000的是效果 ，OK 啊，所以的话呢，他用的哎很好的效果的话呢，他就把这台仪器请回家，让他全家人使用了，啊，这些一些牛皮癣的见证啊，牛皮癣的见证，那，啊，这个呢是这个液体哦 ，OK 啊，这些的皮肤炎呢已经几十年了啊，这也是槟城的啊，就是蔡大哥的这一个朋友的见证哈，啊，用了10天后的话就改善的很好。啊，10天后就改善的很好，那这个是富贵手啊，牛皮癣啊，都一样，都是改善的很好。那这个也是富�贵手，来自沙巴的 ，OK， 用了2个星期就已经改善的很好。OK， 好，那么来看一下，这个是 Johor Segaman 的，他是有皮肤病的啊，这个是邱小姐啊，这个是我当场现场给他喷2次的效果，我们大家来看一下啊，他的效果，他来分享的时候，刚刚你喷了几次吧？2次而已啊，然后感觉什么感觉啊？
还会拉，还会跟很紧是吧？很紧张哦，很紧啊。然后是哦，现在没有这样，不要没有这样发烧了，没有这样烧了啊。哦，我天天很烫的啊，很烫的嘞，是啊，手哦，两次而已啊，哦，手和皮肤哦，很烫的嘞，很烫的。现在没有，所以两次而已啊，就是我的声音，我亲自当时我们亲自去送水给他，因为他家里比较穷，他也没有能力去把这台仪器请回家啊。这个是我们在我们马来西亚 MCU 的时候呢。疫情的时候呢，我们就送水给他，这是我跟他合影。你看他的手在3月2号的时候呢，啊，他的手像地图这样子啊，一打一打这样子的。但是用了57天过后的话，已经改善得很好，已经改善得很好。OK， 好，那这个是白癜风的见证啊，也是有见证。OK， 所以白癜风大家知道是没有药救的。OK， 那另外一种的话呢，我们很快。啊，会有另外一个见证出来了啊，这是一个一直以来我都很想讲的，但是有很多人都没有拍到照片，就是脸上啊，广东话叫倒胚，啊，福建话呢叫毛病 ，OK， 就是我们普通话叫什么凹凸不平的一动一动的脸，大家知道这个一动一动的脸的话呢是没有方法去帮助这些脸会修复的，所以为什么我们敢说我们的水是细胞饮用水，会让细胞活化起来，会修复起来。啊，所以这一个脸的话呢，就是倒胚啊，啊，这个叫抹冰的话呢，它很快修复，大概50到70。我们槟城现在已经有两个，已经有这种的效果了。哦，等它好了更好的话呢，我们把它照片也分享给大家。啊，那这个是眼睛的问题，叫白内障啊，这个是我拍下来在巴汉。主要是从食量来的。我有白内障，刚开始有白内障，然后眼睛啊、眼球这边感觉到有一层东西粘住啊，很不舒服。然后一下子它住了啊，要一直擦眼睛啊，擦好像要拔起来它的东西，很不舒服就对了。然后我这个太和水色黄色了啊，两天半了，它没有感觉到有东西粘住了。哇，谢谢啊！这样啊。他才用两天而已哦，他的白内障就已经改善得很好啊，所以我跟很多人讲，你现在家里用的水很好，都是很好，都很干净，但是你不可能拿来喷眼睛，因为如果你喷眼睛，万一有什么事情的话呢，眼睛就是完蛋了，对不对？就很麻烦了。但是呢，你通过我们这个 device， 但是同样也是用你的家里的这个 filter 的水做出来，三分钟过后呢，你可以直接喷上你的眼睛，可以改善什么眼睛呢？改善什么问题？眼睛红、眼睛痒、眼睛干涩，现在发现到很多人呢都是天天要滴眼药水的，就是他的眼睛已经很干涩的这个问题了啊。如果你喷上我们的太和之水的话呢，这个叫 sub 水啦，很容易去解决你这个眼睛的这个小毛病的。那如果是严重的话，就像刚才那个大姐的话呢，她是有白内障，有些人有青光眼、有眼膜、有飞蚊症的话呢，这个都可以慢慢的改善。那尤其是飞蚊症跟眼膜的话呢，就很快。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马六甲的阿成哥啊，阿行哥，他就是有眼膜的问题。我们来听他讲。什么名字啊？阿行啊？行，对。啊，你有什么问题啊？行。没有，本来我的眼睛两边啊，黑眼球跟白眼球那边生膜，好像地图这样子啊。OK。过后我喷啊，11天左右啊，11、12天我的膜就破到完了。现在是、啊、现在还有一点点呢、啊，很好了啦。哦，那、你是那，你除了那个眼膜是看不到是吧？啊，也他不是看不到，看得到，可是膜啊很不舒服了，弄得眼睛不舒服。哦，你会啊？所以这个陈哥的话呢，用了11天改善他的眼膜的问题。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印尼的这个吉玛亚女士，她也是用的2个星期后，她的眼睛也是改善她的眼膜的问题。那最好笑的话，最可爱的话，就是你看一下。它这个矿泉水是印尼的矿泉水，那我们的这个 device 的话呢，就放在矿泉水上面就可以了。但是呢，它一直在站着，一直两个大拇指一直在站啊。如果你想想一下，这个水没有帮到它的话呢，你说它会这样子一直站给你看吗？给你拍吗？好，我们来听。Hari ini tanggal 21, hari tanggal 21 yo. Ini si Maya sudah pakai 2 minggu ya, sangat bagus.Matanya pun terang ya kan? Sudah pakai 2 minggu ya? Ya. Mata kataraknya jadi hitam. Nah, rambut pun hitam ya, luar biasa ya. 2个星期而已哦，他的 cataract 就是他的这个眼膜的问题也是改善了。OK， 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被烧伤的这一个问题。OK， 那被烧伤的话呢，这一个美女的话呢，使用了第9天来洗脸。大家知道被烧伤的话呢，是不可能会碰水的，碰水会腐烂的，对不对？
啊，这个呢是被烫伤的啊，被烫伤的。OK， 被烫伤的。OK， 如果是说你们家里有时候煮饭的时候呢，水烫到、油烫到、锅烫到、火烧到的话呢 ，OK， 很简单，你就用这一个水来喷你的手，或者是震你的手的话呢，很快消炎、消红、消肿。那如果是说你在切菜、切肉的时候呢，万一不小心切到手，流血不止的时候呢，也是一样，喷手跟震手的话呢，很快这个止血，很快止血了。OK， 所以如果真的万一有时候遇到这个问题的时候呢，如果万一真的是遇到这个问题的时候呢，啊，你们就听我的话啊，可以使用一下，是不是真的我讲的东西是对的 ？OK， 好啊，请大家真的是不要再开你们的 speaker 好不好？因为现在还不是发问问题的时候，也不是分享的时间啊。你们等下要分享要发问的时候呢，才打开你们 speaker 好不好？不然会引起啊大家的听课，好不好？那这个是真的是槟城的这个妇女的话呢，啊被什么被这一个锅被烫到啊，被烫到，大家知道被烫到也很严重，如果不照顾好的话呢，会腐烂的啊，也是使用了这几天而已就改善了很好明显的效果了。OK， 那我们来看一下啊，有没有听说过喝水可以瘦身呢？我相信大家知道喝水可以肥胖而已。都没有听说过会减肥的，对不对啊？这个是巴汉关丹的哦，就是我拍下来的啊，大家听他说。我喝这个水是一个月多一点点，多几天，喝了瘦了很多。我本来是63，现在57。哇，瘦了6公斤，哇，瘦了，瘦了6公斤啊！啊，不是他一个人而已，好像我们昨天我们的 John Chen 也是有分享，在微信群里面有分享，他已经瘦了10公斤，已经瘦了10公斤。OK， 啊，这个是在马六甲，我也是跟他合影啊。马六甲他有分享，啊，真人真事，昨天也在微信群里面分享，对不对？啊，那这个是以印尼的啊，印尼巴淡的 Alice 啊，哦，等一下看看一下他如果在线上的话，我们也邀请他来分享一下。OK，啊，他也现在越来越年轻，越来越苗条了。OK， 他很高兴啊，这个是中国的也是一样哈，啊，也是瘦身的，瘦了很多。OK， 那你看一下，这个最重要是看到他的脸啊，这个像爸爸，这个像儿子，但是同时一个人而已，所以可以年轻到20岁左右。所以在线的朋友的话呢，如果你们想年轻的话，就是多喝太喝之水跟喷太喝之水。哦，像我这样子，我每次我讲课的话呢，我都一直在喷我的脸跟我的手啊，因为我不想我有很多很多的皱纹嘛，对不对？啊，这个是黄疸病啊 ，baby 的黄疸病也是一样，泡奶或者是跟他洗澡 ，OK。那这个呢是乳腺癌啊，陈灿姐，我们叫她陈灿姐，她喝了8个月过后，她的乳腺癌的话呢，都已经是改善的很好，很好，很好了 ，OK。这个是我在这个去年的10月啊，刚刚好一年哈，我在中国的时候呢，跟她合影。那这位大姐呢，就是我的介绍人啊，就是我介绍我。啊，这台仪器的人啊，我是很感谢他，很感恩他啊。如果没有他的介绍的话呢，我今天也没有我的这成绩啊，这个效果。OK， 那这个是 video 呢，也是我拍下来。昨天采访，今天又采访哈，因为今天梁总过来了，他们都叫我梁总，因为我姓梁，分享一下。中国十几年，因为你的疾病，我们有经常听说过，去年哈，你是乳腺癌中晚期，对不对？然后2015年是3期，嗯，2017年是就是4期了，嗯嗯嗯，第四期。那第四期的话，医生有没有说过说大概可以活多久呢？做完手术就告诉我了。啊，这是我访问的 video 啦，也有3个 video 很长啊，所以我们就打开给大家看一下而已，对不对？啊，如果你们需要的话呢，你们叫你们的介绍人的话呢发给你们，我们经常有发到微信跟 WhatsApp 群里面。啊，这个是脚腐烂的，大家看一下他的脚腐烂到这样子，他又有糖尿病，所以大家知道有糖尿病要去切脚，要去锯脚，对不对？啊，他使用了1个月而已，就不用去。你这个脚用水用了多久啦？啊，用水用了多久啦？1个月是吧？一个月。之前是烂的哈。1个月而已哈。OK 啊，所以我们跟很多人讲啊，如果你身边有这些手脚腐烂的话呢，准备要去锯脚的时候呢，啊，你先阻止他，先让他说，相信你啊，把这个水送给他使用。如果他使用过后的话呢，可能一个月、2个月的话呢，改善了，可能不用去锯脚。请问在线的朋友们，你们觉得高兴吗？开心吗？
如果是不赚钱，我相信大家都觉得很开心，对不对？那这个呢是我亲自过去的，在巴丹咖喱，我们马来西亚的巴丹咖喱，你看我们去的时候呢，他的脚呢是腐烂到这样子， OK。然后使用了第五天，那这个 video 呢是我亲自拍下来的 video。我们刚到阿姨的家这里，啊，这是我们 CK 大哥哈，嗯，五天而已，就有这种效果了 ，OK。然后呢，三个礼拜后，你看一下这种效果了 ，OK。啊，这个也是穷人家，他也是没有钱啊，把这台仪器请回家的，但是我们可以送水给他们使用啊，所以我们觉得说我们这一个平台很棒，为什么？因为对我来讲。我是经常跟朋友讲，我是在做一个爱心的事业，为什么呢？因为把这台仪器请回家的话呢，我们可以让我们的全家人使用，大大小小老人家包括小孩子都可以使用啊。同时的话呢，我们可以帮助这些有需要有困难的这些朋友啊，又有很多疾病的朋友，我们可以帮助他们啊，这个叫什么叫功德，对不对？好，那这个呢是槟城的，你看一下他的脚也是一样啊，很严重的，但是用了过的话呢已经改善得很好啊，这个呢是最近我们马来西亚比较流行的，这个叫隐翅虫啊，隐翅虫啊，对不对啊？如果它的毒液的话呢，会引起这个泡泡发炎的，所以这个要很小心啊。所以建议大家，如果是有遇到这个隐翅虫，千万千万不要拍死它，千万不要拍死它，用 lighter 用火把它烧死掉，把它烧死掉 ，OK 啊？所以它的这个液，它的这个毒液，千万千万不要碰到。小孩子或者是你自己的皮肤，它会腐烂，腐烂过听说有人会死掉的啊，所以大家一定要好好处理啊。那这个也是一样，喷了五天而已的效果。OK， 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些血糖的问题啊。啊，这个女士的话呢，啊，她从 12.9 降到 7.4， 只喝了两个星期而已。那这个是印度人呐、啊，啊，印度人，啊，这是怡保的印度人 ，OK， 啊，这个也是当时我拍下来的 video，OK，、okay? 他糖量呢有20年，从来不会下降，23到25，一天呢要吃12粒药，高血压220，所以很严重，很多问题的，啊，这是我拍下来年轻的时候拍下来的。20 years， no problem， no problem， 我做了一些体重八公斤，哇，他妈个五百，no problem， 比例是多少？哦，12粒药。啊，他的马达是打镭射4颗粒。眼睛镭射了4次。4颗粒，他注射的针刺。还有很多问题啦，那这位大哥的话呢也是一样。OK， 马六甲的啊，25.8降到5.3，降到4.2，从4个星期而已下到4.2了啊。这是我在一个月前的时候呢跟他合影的啊，这个是我在新年时候呢拍下来的 video。我喝了，马上见效。3个星期，从25.8掉到现在的5.3到4.2。OK， 好，那当时呢，我们提到的时候呢，是这一个是最高的25.8。没有想到我去到马来西亚的公司的时候呢，我在讲课的时候呢，啊，遇到前面的两夫妇，他跟我讲，这个叫 Sapsap 水的，你看我的老公呢是42.9降到4.3，啊，我看的我是吓到了，他给我看那个 test report， OK。42.9 啊，很严重啊。OK， 那这是我们的邓大哥啊，沙巴的邓大哥也是一样，他的血糖也下降。这个是马六甲的女士，也是下降了，20.6下降到9.4。OK， 但是我们看一下他的脚呢，像印度人的脚啊，准备呢一个月过后要去锯脚了。这也是我们的专称的这一个顾客啊，他们就帮他洗脚，你看帮他们洗脚，所以洗到的话呢，一个月过后，你看他的脚就变成正常了，就不用去锯脚了。所以这个是真的是。可以帮助到这些真的是穷人家 ，OK， 所以这个呢是阿拉斯塔的啊，也是一样啊。这个大姐她的眼睛呢也是睁不开，因为她有糖尿病，喝了12天就降到5.8啊。你看12天过后的话呢，她的眼睛可以睁开了，再加上你看看她的脚，她这个脚叫死脚，已经切掉2个脚趾了 ，OK 啊。如果是说没有遇到我们太子水，可能有可能啊，她的一定要切掉锯掉的，所以使用了12天过后，那这个是我在新年前跟他拍下来的，我去拜访他的时候，那我们在阿姨家送水送爱心送健康，这样阿姨的脚虽然好，那这个是槟城的，也是一样，他有高血压的问题，
啊，这是我们的 member 的妈妈，啊，她十几年的高血压，是一个月过后啊，高血压现在变成正常的100了。OK， 那我们看一下她的现在的样子啊，都是越来越年轻了哈。啊，这个也是高血压的问题，180多。尽量啊 ，OK， 啊，好，你之前的降到130多，两个星期而已哈。那这个是肾脏有问题的，我们来听一下。同时在这个过程中呢，我除了喝，除了喷，那我最重要的就是我的爸爸。我的爸爸的肾脏有一点弱，所以我们最担心的就是怕他患上了这个肾病。我最怕的就是洗肾。哦，所以我爸爸也是很乖乖的，就是天天的喝，乖乖的就这么停的喝。一个月后发生了一件神奇的事，在这个医院的检测中，医生很惊讶地问他，你到底做了什么，怎么你的肾脏会变得跟 orang muda 的一样。哇哦，那个时候爸爸听了真的非常开心啊。所以他使用了一个月，他的爸爸使用了一个月的太阳之水过后的话呢，就不用去洗肾了啊，因为他的肾脏已经有问题了，担心会洗肾啊。所以如果是说你们身边有一些朋友的话呢，啊，去准备要去洗肾的朋友的话呢，啊，建议他们先不要去洗先啊，可以去尝试喝我们的太阳之水，可能会改善它。因为洗肾的话呢，它不是小事情，它是一辈子的事情，所以一定要记住。所以我们尽量去帮助这些朋友啊。尽量去帮助这些朋友。那这个呢是尿毒症，尿毒症呢它是比洗肾还更严重的啊，它只有3个月的寿命而已。OK， 但是喝了3个月过后，奇迹发生了哈。这个是我们的黄老师啊，去年也跟深圳也跟他合影的。OK， 啊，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位就是我所谓的介绍人啊，刘姐啊，当时呢去年就是跟他拍下来这个访问，他的 video 也拍下来给大家看一下。啊，所以他。本来呢是一位是躺床的文啊，但现在已经开始可以讲话了啊，然后可以坐起来，然后现在呢这个是2个月前拍下来的 video， 也可以像我们这样子，可以什么？可以讲课给大家听，啊，可以讲课了。OK， 好，那这个呢是阿拉萨的洗肾患者，也是一样，喝了1个月过后改善了，因为他的 creatine 807的，喝了1个月过后变成747，所以现在开始有洗肾的人也该喝我们的这一个水，这一款水啊，可以改善他们的问题。什么？就像这个大哥，你看一下他洗肾了3年哦，他看的样子好像不像洗肾，因为他的精神特别好啊。这是我在登嘉楼啊登安路把他拍下来的7月20号。严颂让是吧 ？OK， 那大哥今年多少岁？67岁了，白内。那大哥现在是什么问题呢？肾有问题。肾有问题了，对不对？正在洗肾。正在洗肾啊，洗了多久了？3年了。洗了3年了。所以现在这个大哥的话呢，他现在。精神特别，然后呢水呢喝到 1.5L 的水，然后呢小便也是正常啦。 OK， 所以很多人洗肾的话呢，就是因为他小便的时候呢像一滴一滴的这样子小而已哈，他没有办法正常的小便哈，所以我们已经帮助了这些洗肾的患者。那这个是我们金杰的这个顾客啊，是台湾的。 OK， 他也是喝了我们太阳之水过后也不用去洗肾，本来准备要去洗肾的啊，所以这个是一个好事，也帮助了一个家庭哈。 OK， 那我们来看一下其他的一些症状哈，包括这个甲状腺哈，带根到啊，福建话叫多暗龟哈，也是有很多人改善了这个问题。那这个是我们所谓的叫尿风尿酸啊，痛风尿酸啊，也是很大的改善。那这个呢是水肿的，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video。嗯嗯，OK， 它不会消的，然后呢使用了2天而已。我老公饮了2天的水，又喷2天的水在个脚那里，现在水肿全部都消了。哦，2天而已，那这是大三角的，有中风的问题，喝了2到3个星期过后有所好转了，手可以举起来了，那也是可以慢慢的开始站起来。OK。啊，这个是来自美国的见证，中风了8年。哎，介绍个水准，靓仔，叫咩名啊，靓仔？
我叫詹士，詹士哦 ，OK。你係咩情形要飲呢個水啊？中風。中風哦，哦，中風幾年啊？八年。八年哦，點解啊？有咩好效果冇？飲嗰水依家隻手有力㗎。可以啊，咁好嘅，可以啊。OK， 中风八年了哈，所以我们已经进入美国了，所以我们来给看一下，给大家看一下，就是美国的黑人啊，在使用我们的汰渍水仪的时候呢的分享哈，但是他就讲英文哈。Hi Bling, how you feel after drinking this miracle water? Can you let everybody know how you're feeling, please? Well, I feel very blessed. Number one.I have no more pain. Number two, I used to suffer with back pains and neck pains every single day because I had a surgery. And up to today, after you drinking this water, I feel great. I am so thankful to Jessie for trusting me and introducing this device to me. She's made me many bottles of water to try out first before purchasing this device. And I am here to tell you, this device works.哦，连美国人现在开始在使用啊、我们的这个 device 啊 ，OK， 所以我们进入美国的市场 ，OK， 那包括一些宠物啊，狗狗、猫猫也在使用啊、哦，为什么呢？因为他们也是要喝水嘛，对不对啊？那这个狗呢，是因为它有白内障，所以它的主人的话呢，就是啊，给它喝水跟喷它的眼睛，包括花花草草、树木啊。OK， 都可以要用到水，对不对？所以你的花花草草可能会活得更好，活得更长得更好，更茂盛。OK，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些马来的友族的这一个见证哈。啊，这个马来妇女的话呢，因为她三天小便一次，但是喝了这一个三桶水的话呢，一天可以小便三次了。OK， 所以已经改善了很多人的问题。OK， 三瓶而已哈。Mesti dia dulu abang Ali tu macam mana? Satu hari bagi banyak ada tiga hari sekali. Okay.好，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是来自沙巴的警察的啊，也是有什么糖尿病跟脚肿的问题。OK， 他的分享哈，但是有点长哈啊，这个是中风的高血压的沙巴的马来的人的见证。啊，所以我们跟大家讲一下啊，大家千万千万要记住，也不要误会，我们这个汰渍健康水的话呢，不是来医病，也不是来治你的病的。OK， 那汰渍为什么会改善这些所谓的这些症状、这些病的问题？是因为呢，它疏通我们的血管，并把所有体内的垃圾、毒素、化学物质排泄出来。为什么？因为它很容易吸收。所以当它容易吸收的是细胞容易吸收的时候呢，就有更多的水分把这些垃圾物质的东西帮它排泄出来，所以当我们的血管已经通了，我们的血液呢不粘稠了，不粘稠了、哦、所以我跟很多人讲，今天为什么这么多有病的问题，就是因为我们吃出来，我们的血管堵塞，第一是血管堵塞，第二的话是血液粘稠，当我们的血液粘稠、血管堵塞的时候呢，就引起更多更多的病、啊、所以我们今天要解决病的来源，病的来源，所以我们大家一定要什么？一定要多喝汰渍之水，把这些不好的东西都排泄出来啊，排泄出来啊！所以我们是来解决病的根源哈，大家一定要记住，不是医病而已哈，啊，不要讲医病啊，不可以讲，因为我们是水而已，我们不是医生。OK， 那这里呢有一个 video 哦，想给大家看一下这个 video， 大家好好看一下这个 video 哈，啊，来去感觉一下这个 video 所讲的到底有没有道理。爱值得思考的一段话，特意分享给群里的朋友。第一，送医院时人没死，治几个月人死了，你说是治好了还是治死了？第二，糖尿病刚开始的时候，一个加号吃了十年的药变成了四个加号，你说是治轻了还是治重了？而且还能坚持十年。第三，大夫自己高血压十年，自己都治不了自己，却给高血压的患者开药方。大夫自己糖尿病五年，痛风八年，给发病一年两年的患者治疗，滑稽可笑吧。第四，医院大楼越盖越高，越盖越大，病人越来越多。如果是医生能够治疗好病人，
应该是病人越来越少才对呀。第五，癌症患者手术、放疗、化疗后2至3个月就死了，还倾家荡产。不住院治疗，或许还能多活2年，或者时间更长。这是医学的成就还是悲哀？第六，什么样的人需要去医院呢？紧急止血的人，断胳膊断腿的人，孕妇临产的人，其他的人群调整好心态，配合好运动，改变不良的生活习惯，均衡营养，综合调理就行了。总结，人们已经在惯性的思维轨道上刹不住车了，有病了吃药看大夫，不行就住院抢救，卖房子借钱治病，把人治死为止。健康长寿的钥匙其实掌握在我们每个人的手里，我们要学会一些切实可行的方法来保障自己的健康，懂得调理身体，加强运动，控制饮食，保持充足的睡眠，才是健康的根本。当自己处于亚健康状态的时候，及时的调理好自己，而不是病了再去医院。你本没病，只是养成了看病的习惯。请看到此视频的朋友都转发出去，多一分转发，就多一份健康的传递。好，大家看了这个视频，大家觉得有没有道理哈？OK， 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就是我们公司呢一直以来的话呢，就是秉承这一个什么水不湿的文化啊，这个理念，所以我们去到哪里都送好水、送爱心、送健康跟送财富，所以希望的话呢，我们的家人的话呢，尽量去帮助那些有需要帮助的朋友。所以我们讲说呢，如果每一个会员去帮助一个家庭，能够改善他们的家庭的问题的话呢，我相信这个世界是完全都不一样的，对不对？好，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是我在居林的时候呢，吉打居林去送水，你看我们送多少水，他是在残疾学校哈。今天6月9号，我们在孤立嘛，我们在孤立这一个残疾学校哈，我们团队来送水、送爱心、送健康、送财富，你看一下，这么多桶啊，大概7。啊，你看一下哦，我们只是把这个 device 放到这一个桶的上面就可以了啊，就像我们这里也是一样，我也是有准备哈，啊，我也是有准备。OK。所以这里的话呢也是一样啊，我们只要比如说我们去到外面买的这个矿泉水 mineral water， 我们就这样子使用就可以了啊，这样子放也可以的。OK， 所以也是一样，3分钟而已哦，所以我们很方便，所以我们不需要带这个 jug 出去，这一个装水的桶出去都可以。OK， 好，那这个是我送给洗肾的患者。OK， 啊，也是一样，就放这样子放而已。OK， 好，这一个呢是槟城的啊，也是一样，我送了，昨天我又再送给他啊，应该第5次了。槟城 ，OK， 送爱心、送健康、送财富啊，送给我们这个阿姨啊，还有喜胜，他的喜胜半年了，时间半年而已了哦。OK， 那我们来看一下，所以我们今天要跟大家讲，我们的产品呢不是过滤器，不是水机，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那第二的话呢，我们有最强的见证，其实我们太多太多的见证没办法发给大家看。 OK， 所以大家要的话呢，就让你的朋友、你的介绍人的话呢，拉你们进我们的 WeChat 群跟 WhatsApp 的群，我们经常都每一天基本上都有见证发出来的，不同的见证。那我们最强的示范啊，等一下我会发一个 link 啊给大家看一下，然后也打开一个 video 给大家看一下。OK， 那我们有独一无二的产品啊，目前是独一无二，是没有竞争对手哈。所以大家想想一下，如果今天这个世界没有竞争对手的话，你觉得这个生意好不好做啊？啊，就像你30年前、40年前你所做的生意都没有什么竞争对手的时候，你说你觉得赚不赚钱呢？OK， 那第五的话呢，我们有最新科技，所以这个科技的话是不动到你的水，不添加任何东西。啊，所以是最新的科技、最新的产品啊。那我们是刚刚进入马来西亚市场、新加坡的市场，还有其他国家的市场。OK， 那我们有最好的制度。那等下呢，稍微的话呢，我们第二个环节会跟大家讲分享我们的制度。那我们有最好的团队，所以我们的团队的话呢，也是尽量去帮助你们。所以你们有需要的话呢，我们都可以帮助。包括你看，我们的团队现在开始运用什么？运用这半年里面运用，这是微信。
微信啊，这三四个里面就是运作的这个 Zoom 的方式啊，还包括线下的方式讲课都没问题。好，那这个等一下我再稍微再讲啊。那我们讲说，今天我们不是购买，我们是投资啊，我们是投资什么？投资健康，投资什么健康？投资全家人的健康啊，投资全家人的健康，不是你一个人的健康而已啊，不像保健品，保健品的话是你一个人喝，你是一个费用，但是你如果全家人喝的话，你要五个、十个的费用了，对不对？就完全不一样了。那同时的话呢，也是投资了一份事业，一份爱心的事业啊。所以现在大家都知道这个疫情啊越来越严重了，所以希望大家能够多喝水哈，多喝水啊，多喝太和之水啊。所以的话呢，如果是说你的生意、你的事业啊，或者是你的工作有影响的话呢，欢迎你好好的来了解我们这一个平台、这个事业。那最重要是没有风险。所以我跟很多人讲，你把这台仪器请回家的话呢，让你全家人使用。万一真的是你介绍不到任何的一个人进来，你没有赚到任何钱，但是你的全家人使用的这台仪器能够让他们健康美丽青春的同时在的话，不用去看医生也不用吃药的话，请问你觉得赚呢还是亏呢？所以肯定是赚嘛，对不对？所以尽量多喝水，所以是没有风险，是零风险的。所以大家知道了，以现在的行情，如果再去投资做生意、开店做生意的话呢，大家都知道风险是越来越高的，对不对？但是今天我们的这个生意、这个事业啊，是短短的、只区区的这个几千块就可以发展的这一个事业了。OK， 那我们讲说市场到底有多大 ？OK， 不分年龄啊，从 baby 第一天开始出生就可以使用了啊。第二，不分男女，任何人都可以使用。第三，不分种族，不管你是什么样的种族，你都可以使用这一个水。那不分国界，你的市场可以开到全球，都是一条线，都是零的啊，都是零的。OK 啊，那这里呢有一个 demo 啊，你们大家都可以去试用一下啊，用我们的太子水去喷你的油烟机、厨房啊，到底有多干净？就是用太子水而已就可以了。所以这一瓶水呢，刚才就是在拿第一个家里，它的矿泉水我们已经是现过的。这个是呢，我在马六甲亲自啊，在阿姨的家喷的啊，帮她洗这个洗油烟机 ，OK 啊，然后连阿姨的话呢，那个阿姨那个安可安迪的话呢，都吓到啊，没有想到用这个太和之水喷的话呢，把洗油烟机都洗到干干净净啊，抹到干干净净哈、啊，所以大家都可以使用我们这一个水。去洗你的碗、你的碟，包括你的油烟机、厨房都可以洗啊，你都会知道的，干干净净。所以你等一下你看一下安迪讲什么话，他都吓到，他说没有想到这么干净。你来摸一下，你来帮我们验证检查一下。哦，有吗？有油哦，有油哦。你看他讲没有油了。OK。好，所以今天我第一个环节的话呢，就分享到这里啊，就分享到这里。